这个展览有着非常悠久的历史，它从1987年，距离今天27年前开始第一次的展览，至今已经有14次的展览。这次的展览有530家厂商，使用了2670个摊位。就厂商数跟摊位数来说，分别成长了12%跟16%。这个是一个很快速成长的一个产业。那从这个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到台湾产业，特别在塑橡胶产业上面的快速的进步。台湾塑橡胶工业，它的产能、它的产量是居全球第5位，以出口的金额来说，居全球第4大。当然，重要的塑橡胶的机械产品里面，包括射出成型机、中空成型机，还有压出机，这3种重要的 machinery 也是这一次展览的一个主力。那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一个特色，这个共同的特色就是高产能、高智能、高精密度，还有绿能环保，这就是我们台湾塑橡胶工业的实力。橡塑胶机械的这个在台湾这个发展的历史，大概也有50多年的历史。当然，在遍布台湾整个这个厂家，大约有400多家，所需要的橡塑胶周边的加工机械呢，在业者辛勤的研发努力之下呢，有长期的进步。包括目前我们的3C 产业、半导体产业、光学产业，甚至我们目前最夯的智慧手机等等的产业，汽车产业都需要精密的这种橡塑胶机器来供应。橡塑胶机械的年产值不多了，500亿，500亿台币。但我们大概八成的外销，我们1到8月比去年同期这个增长了2.3%。去年我们塑橡胶业出口创汇的金额是高达我们机器业里的第2位，是12亿6000多万美金。制造业一直是我们国家经济跟产业发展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基石，对于我们推升我们经济成长，还有创造就业，都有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台湾厂商都是以中小企业为主，机械业也不例外。那么我们生产制造的优点是我们弹性很大，我们可以有差异化的策略，而且我们可以朝客制化跟整合自动化的方面来发展。我记得2010年，我还担任行政院的院长，来参加这个展览。你说那搞到公这样业绩越来越大而且参展的厂商数会越来越多那我就当时就跟石原想师部长讲，我说这个南港的2馆要赶紧的推出它，将来用更开阔、面积更大、结构更强来因应未来像塑橡胶工业越来越蓬勃发展的这个需求那这一次的大展也很棒你看外贸协会才60个据点，居然能邀到95个国家的2000个买主来，那么还要办理1对1的210个这样的3G 下谈会，还有24场的座谈会，我真是觉得非常钦佩。